同学们，三年很快，转瞬间我们就毕业了。三年里，我骂过你们很多次，也跟你们说过很多炮，习惯性的在班会课或早读的时候给你们说几个通知，强调几个注意事项。今天最后一次，我再跟大家唠叨一回。本周之后，我们的高中生活就结束了，晨会、早读将成为回忆。表哥我也不再守在教室查大家的考勤和校服，你们也可以将头发染成自己喜欢的颜色，一切都是如此的美好，如此的不舍。即将开始的大学生活很宝贵，也很精彩，请同学们好好珍惜。远离了父母的照顾，也没有了老师的管束，在大洋彼岸的你们要学会保护自己，学会自律，学业很重要，所以一定要认真完成。数学碰到了困难依然可以call我，我在大二中静待更加优秀的你们。再见了同学们，愿你们前程似锦。有些时候你怀念从前日子，可天真离开时你却没说一个字，你只是挥一挥手想扔掉飞机，说是人生必经的事，就和他几分却又感觉怅然若失。镜子里面想看到人生终点，或许再过上几年你也有张虚伪的脸，难道我们是为了这样才来到这世上，这问题来不及想，每一天一年总是匆匆忙忙。你我来自湖北、四川、广西、宁夏、河南、山东、贵州、云南的小镇乡村，曾经发誓要做了不起的人，却在北京、上海、广州、深圳某天夜半忽然醒来，站在寂寞的阳台，却想从这无边的寂寞中逃出来。许多年前你有一双清澈的双眼，奔跑起来像是河南、山东、贵州、云南的小镇乡村。